疫情转好了后，即马有愈来愈侪人拢会出国旅游，也毋过高雄小港的国际机场的运量到达恢复无到50%。华航是宣布12月会来增加高雄的航班，也毋过小港机场煞干那一间餐厅尔，所以即马议员就跳出来一味讲，呼吁机场要赶紧来应变。 高雄国际机场内底来来去去游客真侪，疫情解封，民众拢开始出国佚佗。中华航班嘛宣布12月开始会陆续增加高雄航线。不过机场内底煞干那一间餐厅，其他毋是超商就是咖啡厅。但是游客需要用餐，大部分拢是爱客超商。民众认为机场服务应该要加强，增加餐厅。 在地的人来搭飞机应该是不会有太大的影响啊，但是如果从国外来的观光客，影响应该是蛮大的，因为确实很明显，大家看到的是基本上是没有什么餐厅的。希望可以更多元性啊，对，不要那么的单一，或是好像还要特别去找这种感觉这样。 根据高雄机场的资料，疫情进前出入境人次上悬有750多万，今年解封才累积174万多人，佮加上未来航线增加，游客愈来愈多，今年运量到达已经恢复45%左右。高雄市议员区准宪伫25这阵时嘛，毋望会当改善机场内底服务，提供一个让搭国际旅线的这个旅客能够去购买去。 喝个饮料也好，吃个东西，这个选择性真的是太少了。周四下决得标，现在在进行装修的准备，预计12月初就可以开始营业，提供服务。另外在国际线的1楼有星巴克的咖啡跟全家便利商店可以提供服务。除了餐饮的服务，议员嘛指出，机场贩卖机甲饮水机的数量伤少。高雄国际机场副主任表示，目前候机大厅当中4台饮料贩卖机甲16台饮水机，因为机场空间受限，目前3楼的餐厅干那1间尔，已经重新招标，会伫12月来开幕。记者钟义辉、邱兆勇高雄报道。